我们两个连击，所以来吧，派出你的宝可梦，等一下，这个拿掉。把牙放在海牙槽上。我这里这个，你接二，你接二，等我一下。对方的手里好像要发动攻击，你要先看哪一只是吧？把要发动攻击的一只宝可那梦你看，那你滑，完了，滑。看样子我方可以先发动攻击，我方可以先发动攻击。我方的攻击，攻击轮盘，然后给到瞄准红色的数字。攻击力提升。按到彩虹就好。发动连续攻击，效果比较大了。那我们等下可能直接一起发。来，我三只一起机滑。会来了，大家一起恭喜！将敌人推至底层。然后先是连打，连打。结束了。就看你们要不要投。哦，好啊。我要投，我要投。那就60。哦，好。最高是。最终不过时间，两人一起刷到的话，都可以获得同样的 Mega Star 卡夹。所以投入定在对战最后，请投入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再投三个。过猛对。看一下钱。哎，他来不及了。哎，来不及啊！只有我投，只有我投。还有一次啊！哦，我钱不够啊！到底投下了。哇，抱歉哎、啊我不知道要投那么多10块啊！做到了。